昨天晚上从后半夜就开始下雨，连打雷带闪电，呜的大风，把我这个车库的门刮得都呼呼的响，把我院子里的洗手液、洗洁精都刮飞了。你说多大风吧？昨天我这门也没关。昨天晚上的大风刮得太吓人了，呜呜响，给我吓得我也没敢出来关门。这地板砖上都进水了，进点呗。这点雨下得还挺好的，我园子的菜都干了。要不然我还想着浇园子呢，这回不用浇园子了，院里都下糖水了。今年的天气一点都不正常，这马上都6·1了，这下完雨一下就凉了。昨天晚上刮风还停电了，还好早上来电了，要不然连饭都吃不上，煮一口热乎的馄饨吃。下雨啥活也干不了了，这回可以好好休息一下了。昨天大风刮的嗷嗷的，我也没睡好，后半夜还冻醒了。这刮风刮的不知道搁哪刮坏了，停电了。吃完饭我就把电褥子给插上了，又睡了一个回笼觉，睡到9点多了才起来。这回晴天了就开始又有风了。今天暴又大风，你说没事老刮啥风吧？昨天忘取快递了，今天邻居出门帮我把快递全都拿回来了。最近我这手纸用的可废了，我又买了一大箱子。这个手纸可瓷实了，厚厚的，不像其他的手纸细扁。原木浆5层加厚的，最近我在车库里住，我都用它擦桌子，遇水不破。这个手纸真心推荐，性价比超高，29.9块到手满一大箱，整整27包。最近就忙着装修房子了，样品到了一大堆，都没有时间测试。但是你们留言想我测的品，我都买回来了。这不今天又收到一大堆冒烟辣的拌面，哎呀妈，这看着就辣，全是辣椒，还有洗发水、黑芝麻枣夹核桃、火力28洗衣液，这是老品了，放心拍。你们要的双黄的咸鸭蛋也到了，金银花柚子汁，这个去年我就带过，很好喝。我这车库里边的东西越来越多了，都没有地方下脚了。东西多了看着就乱，又没有架子，也没有柜子装，全部逮哪儿摆哪儿了，到处都是乱糟糟的，想收拾都没法收拾。地上也没地方放了，我都放到柜子上面了，全堆着吧。现在我是越瞅我这房子越乱，最近老上火，老着急了，恨不得一下子能把房子装修好，赶紧搬进去。喝点金银花柚子汁降火。姐妹们，这个配料表嘎嘎干净啊，有喜欢喝的姐妹可以拍。